注意看，我现在拔的就是三点金，是豆科植物，很多人不懂它的珍贵。这种有壳船草之称的野草又叫品质草，其叶片形状比较奇特，每片叶子常由3片小叶组成，而这3片小叶都长得一样，形似品自故而得名，因其假果形似镰刀，常被用于制作饲料或泡茶饮用。每年夏秋季，有经验的老先生会把它采回家，清洗干净后晾晒储存，或者取新鲜的小叶3点金草 50G， 然后剪成小段放进干净的臼中，用力捣碎成泥，继续捣碎，越碎越好，捣成这样就差不多了。把它舀出来，装入纱布袋，用力挤压出它的汁液。看影片，德宁一定是个很有福气的人，能否送我一个小小赞，让我也沾沾你的福气？它的主要作用是具有行气止痛、温经散寒、消肿等。对于感冒发热、咳嗽、哮喘、月经不调等有辅助缓解的效果。加入蜂蜜15毫升，搅匀，倒入温水，喝每天2次，连续3天可见明显效果。这是老一辈经验和智慧的结晶，我们一定要保留好，分享给你爱的人。